中国童装市场去年的市值比男女成衣都还要高，折合超过1.2兆新台币。伴随巨大的经济利益，儿童模特参加一场走秀活动，就可能赚进大约4万台币的薪水。不过，孩子们在光鲜亮丽的伸展台下，却有着过劳和家暴的风险。稚气脸庞上大大的墨镜，自信为童装品牌走秀，帮业者吸引买家下单。这也是一个亮度优的材质，是免洗的亮度。现场找来不少小模特搞宣传，业者不惜大手笔，就是想要发大财。卖萌结合社群行销，中国童装市场正在蓬勃发展。去年的市值比男女成衣都还高，超过405亿美元，折合超过1.2兆台币，也连带拉抬儿童 model 的市场需求。类似这样一场活动，有业者透露，一个小孩可赚进1万人民币，大约新台币4万多。不过背后可能要付出沉重代价。对着镜子练习台步，小男生 Yuki， 小女孩 Yumi， 这对龙凤双胞胎年纪才4岁，却是从2岁就开始受训，摆 pose 走台步都难不倒他们。在爸爸的接送下，征战中国各地好几百场选秀比赛。如果去配合一个品牌或者去代言一个品牌，对于这个品牌有一个互相的一个作用，而且他们又喜欢这个，所以我希望他们如果能有机会的话，我希望他们走这条路。一般一整天的时间，从早上6点到下午6点，这12个小时是很平常的。肖爸爸举例，早上6点开始化妆，中午前彩排，走秀完还要卸妆。表面上工时只有正式走秀下午2点到4点左右，但前后的隐形工时其实很长，而且不只有过劳风险，甚至连体罚也被当成家常便饭。是从我们从业者角度来讲的话，我觉得，很正常的一个状态。就是说，作为家长，我觉得是这样的，孩子嘛，小孩子都会有不听话的时候。那可能，妈妈们说一下，对吧？打一下，我觉得很正常。女童因为不想拍摄，被母亲当场体罚。这是今年4月在杭州发生的事。因影片在网络上疯传，当局立法制定工时上限10小时，并禁止未满10岁儿童代言品牌。但像肖爸爸就认为，就算用法律硬性规定，工时还有灰色地带。再加上全国性的童工法太麻烦，有些家长为了避免申请，又担心触法，宁可私下收钱就好。一字排开很有气势，这些还只是练习生，要出道还得通过重重训练，像是平衡感和美姿美仪。头顶啊，还是往上走，看谁能够呢？伴随童装市场，儿童时尚经济冲得很快，只是保障儿童权益的制度似乎没能跟上脚步。记者邱伟纯报道。